最高级别红色预警，但今天咱得先对白海豚说声谢谢。当中央气象台把预警拉到最满，当白海豚刷爆热搜，我知道中国东部沿海又要打硬仗了。但今天不聊风雨，聊聊这场台风里藏着的奇迹和门道。先看阵仗，这台风是来刷记录的。今年台风白海豚什么来头？中央气象台直接甩红色预警。第一，命硬，日界线附近出生，漂洋过海6000公里，活了15天。普通台风4、5天就散架，它活了3倍还多。台风界的马拉松冠军。第二，权重，48小时内干到17级以上，极值65米每秒，今年第2强。强台风以上维持了整整9天，这拳头谁扛得住？第三，块头大，环流直径1300公里，大半个中国东部沿海全搂在怀里。听这描述，像不像灭世大魔王？痛点来了，浙江、上海、福建、江苏、安徽、江西。这几天雨下吐了吧？出门就是河，开车像开船。河南、山东、京津冀都得跟着喝一壶，这威力谁敢小瞧？但是，且慢，颠覆认知的剧情来了。它叫白海豚，台风明轮下来的，但巧就巧在中华白海豚国家1级保护动物，水上大熊猫，海洋生态的活指标。一个破坏力极强的台风，顶着一个国宝的名字，这反差天意吧。老祖宗讲天人感应，这次就是海豚在给咱们上课。第一课，敬畏自然，6000公里奔袭，17级狂风，15到16级阵风，浙江东部特大暴雨，提醒咱们在大自然面前，钢筋水泥不算什么，别总想人定胜天，要懂顺势而为。这次各地严阵以待，交通部点对点调度，要求不死人，少伤人，少损失，这态度才是对生命最大的尊重。第二课，生态的底气。白海豚对水质极其挑剔，这几年珠江口、厦门湾这些海上国宝肉眼可见的回归，说明什么？生态治理有效了，红线守住了。一个台风叫白海豚，哪怕狂风暴雨，也是在提醒，把家底守牢，才有底气扛住老天爷的脾气。每次红色预警一来，总有人阴阳怪气，小题大做，风也没多大。这次白海豚影响范围今年之最，东海到黄海，浙江沿海到长江口，全是9到12级大风，中心经过地15到16级毁灭性阵风。这种雨量，搁哪个城市都是对排水系统的极限测试。别拿无知当个性，宁可10防9空，不可失防万一。那些台风天还跑海边直播的网红，我只说一句，别给救援人员添堵，就是最大的积德。爽点在哪？爽在应对极端天气越来越有条不紊，爽在抗灾同时没忘了白海豚背后那份生态账单。台风会散，风雨会停，但最后问一句，物理台风咱们防得滴水不漏，那股狠劲儿能不能也用在守护真正的白海豚身上，让生态危机的红色预警永远没有降临的那天？